嗨，大家好，我是坦皮叔。今天是2025年5月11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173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279天。根据法国国防部对乌克兰战局做出的一个简报，他是这么说的：他说，局势近几天来几乎没有太大变化，俄罗斯联邦武装力量继续保持压力，尤其是在东部要塞区域，乌克兰武装力量有效抵抗，并在北部地区展开了反攻。乌克兰武装力量连续3个夜晚针对布良斯克州，特别是莫斯科州进行了打击，导致航空交通受扰，多家莫斯科机场关闭。俄罗斯联邦武装力量保持了高强度的攻击，乌克兰武装力量只能部分拦截这些打击。在切尔尼戈夫、苏梅、哈尔科夫沿线，俄罗斯武装部队在苏贾取得进展，而乌克兰武装力量在苏梅区域进行抵抗并展开反攻。东线战况就是哈尔科夫到托列茨克，俄罗斯武装部队在整个战线上取得进展，最激烈的战斗发生在波克罗夫斯克。在南线扎布罗热至波克罗夫斯克这一线未见显著变化，双方在战场上变化不是太大。我们看看外交以及国际人士。法国宣布把冻结的俄罗斯资产所产生的利润用于维护乌克兰的凯撒自行火炮。这一决定由法国外交部长让·诺埃尔·巴罗在利沃夫举行的欧盟部长会议上宣布，相关资金将拨付给上述公司。该企业已在乌克兰设立了凯撒火炮系统的维修中心。法国人就变相的没收俄罗斯人冻结的资产，他把这资产不直接给乌克兰，而是因为法国援助乌克兰应该是几十门这个凯撒大炮。根据乌军士兵的反馈，这个凯撒大炮是目前在前线最受士兵欢迎，但是这些大炮需要维修，那法国就用冻结俄罗斯的资产，这个钱拿来维修，这还不是变相的把钱就给了乌克兰吗？英国国防部称，自2022年以来，英国已向乌克兰提供了8套渡鸦短程防空系统，并计划再交付5套。此外，英国还向乌克兰提供了400多枚阿斯拉空对空导弹。这个英国逐渐加大对乌克兰的援助。德国将对向乌克兰运送武器保密，以减少有关此事的公开争论。德新社援引消息人士话报道了此事。德国新政府一位消息人士表示，未来德国政府将大幅减少有关武器系统交付的公告数量。据称，这是旨在减少公众对武器供应争论的战争策略的一部分。民进周刊回忆说，舒尔茨政府最初也向乌克兰运送了武器，但没有透露细节。但后来迫于公众压力，他开始公布军事援助计划的内容。现在一旦公布的越详细，会遭到更多的质疑。有人嫌你援助少了，有人嫌你援助多了，甚至引起不必要的麻烦。所以说以后德国援助乌克兰的武器不再一项一项的公布。我想这个最重要的还是对俄罗斯方面要出其不意。比如现在大家热议的金牛座导弹，最好是给了乌克兰之后用了，效果不错再公布。我记得拜登就这么干，经常武器都已经到了乌克兰，乌军都开始用上了，拜登再宣布向乌克兰援助什么海马斯或者是什么哈姆反辐射这个导弹，这普京拿他也没办法。丹麦宣布提供8.3亿欧元帮助乌克兰生产各种装备和弹药。昨天比较重要的一个新闻就是5月10号这天，英国的首相斯塔默、德国总理莫尔茨、法国总统马克龙、波兰的总理图斯克，他们应该是坐同一辆火车到达基辅，在基辅跟泽连斯基见面。他们要召开叫志愿者联盟会议，上述欧洲4个巨头最重要的国家亲自出席，其他的30多个国家是通过线上参与。在这个会上，欧洲4巨头和乌克兰他们达成共识。什么共识？从5月12号星期一开始，俄罗斯必须无条件的停止敌对行动，至少持续30天。上述领导人也都发表了声明，主要内容泽连斯基说，停火应是全面的，涵盖空中、海上和陆地，任何提出条件的尝试都将被视为拖延战争和破坏外交的行为。通过与美国协调，完全可以对停火进行监测。此期间的工作将集中在确定政治、安全以及和平的基础上。泽连斯基还说，乌克兰欢迎不仅是欧洲伙伴，还有美国对停火的要求。美国是最早提出这一建议的。法国总统马克龙说，参与愿望联盟，就是志愿者联盟的国家将要求30天的停火，并且美国将承担主要的监测角色。然而，所有的伙伴都将参与其中。如果违反停火协议，已达成共识，实施对俄罗斯的重大制裁。此事将由美国和欧洲共同准备与协调。马克龙还谴责普京
京是历史修正主义者，他站在战争一边，而不是和平的一边。法国总统马克龙指责普京说，普京总统站在战争一边，而不是站在和平的一边。那些认为他想要和平的人错了。据《世界报》报道，马克龙在南希与波兰总理图斯克会面时表示，马克龙重申了他在乌克兰建立持久和平的愿望。至于普京试图以打击纳粹主义为借口为入侵乌克兰辩护的言论，马克龙谴责其历史修正主义以及一个深刻的错误。普京主义是一种帝国主义，它只崇尚领土扩张、对国际公认边界的威胁和国际混乱的偏好。马克龙批评这个普京是个掠夺者，站在战争一边，爱好战争而不是和平。这个英国首相斯塔默他说，尽管有许多提议和呼吁，普京仍然希望附加条件而不是停火，甚至组织了军事阅兵。如果普京真心想要和平，现在是证明这一点的时机。若普京拒绝停火，英国和美国将加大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波兰的这个总理图斯克说，如果俄罗斯拒绝从5月12日起全面无条件停火，我们将采取新一轮制裁措施，加强限制措施。那么这个德国的新任总理梅尔茨他表态，我们敦促俄罗斯自周一起无条件停火30天，我们将与特朗普总统一起全力支持乌克兰，包括实施更严厉的制裁。当然了，梅尔茨他也说，不排除与普京通话的可能性，前提是乌克兰停火。也就是说，5月12号以后，俄乌实现停火，梅尔茨不排除跟普京直接通话。梅尔茨表示如果有必要，如果这有助于结束战争，我愿意做出很多让步，但首先我们必须看看，在这个周末之后，我们是否能实现停火目标。这梅尔茨在访问基辅接受《图片报》采访之后说，他还暗示自己、马克龙、斯塔默和图斯克在乌克兰之行已与特朗普达成协调，我们与美国政府与特朗普进行协调，我们呼吁实施为期30天的停火，以便为和平谈判做准备。现在球在普京一方，普京必须对这一提议做出回应。梅尔茨表示如果俄罗斯拒绝这一提议，梅尔茨指出将会进行大规模的制裁，并且对乌克兰的援助将继续。他说特朗普显然对普京已经失去了耐心。这个4国首脑泽连斯基在基辅会晤的时候，他们也给美国总统特朗普进行了电话交谈，也就是把他们形成的意见要5月12号开始无条件停火30天向特朗普传达。特朗普他也进行了积极的回应，他在社交平台真相社交上面发表了一个声明，呼吁乌克兰和俄罗斯停火30天，并表示这一停火最终应促进和平协议。俄罗斯和乌克兰谈判正在进行中，美国呼吁双方进行30天的无条件停火。特朗普指出，我们希望能够遵守一个可接受的停火机制。这个特朗普也说，如果无法实现停火，美国及其盟友将实施进一步制裁。特朗普还指出，这一切可以非常迅速的完成，如有需要，我随时愿意提供帮助。根据媒体报道，泽连斯基在与特朗普的通话中讨论了为实现和平的下一步举措，包括乌克兰在任何情况下进行谈判的准备，也就是乌克兰和欧洲达成共识，跟俄罗斯先停火30天，停火之后就开始谈判，先停火后谈判。也就是美国、欧洲和乌克兰的谈判代表在过去几天中已就一份包含22项条款的条件清单达成一致，该清单将由特朗普的特别代表维特科夫在近期提交给普京，其中包括阻止乌克兰加入北约的内容。根据美国 NBC 新闻援引一位西方官员的消息称，该文件包括为期30天的停火计划，同时符合普京提出的美国不支持乌克兰加入北约的要求。如果普京想要一个台阶，这就是他的台阶。该官员谈到这项提议时表示，并补充称维特科夫将向俄罗斯总统递交这一方案。目前报道称，除北约问题外，并未透露该计划的其他具体内容，尚不清楚其中是否包括美方承认克里米亚为俄罗斯领土或解除对俄罗斯制裁的内容。这些此前在媒体披露的所谓特朗普方案中曾被提及。我们再看看这个俄罗斯是怎么回应的。关于制裁，俄罗斯卫星社5月10日报道说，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表示俄罗斯已经习惯了制裁，并且已经清楚如何在必要时
将欧洲国家可能实施的新限制措施后果降至最低。这个俄罗斯人的表态什么意思？一就是你们美西方别拿制裁来恐吓我，是先谈判后停火，还是先停火后谈判？俄罗斯自有考虑，不会受你制裁威胁，因为俄罗斯已经习惯了制裁。关于停火，还是佩斯科夫他说乌克兰会用停火来进行总动员，来培养士兵，来培训。美西方也会利用这个时间给乌克兰运送武器、炮弹。大家看视频。Trump was going to use his enormous influence over Ukraine to get Ukraine closer to the idea of negotiations. Ukraine is trying to escape from negotiations. Ukraine says they're ready for a ceasefire right now, a 30-day ceasefire. But they're not ready for immediate negotiations. Ceasefire was supported by President Putin, but he asked several questions. He said that right now we have a certain dynamics on the fronts. Russian troops are advancing, and advancing in quite a confident way. So if we speak about ceasefire, what are we going to do with the shipments of weapons coming every day from the United States and from European countries? So you want those weapons stopped? Well, if we do a temporary ceasefire, you want the weapons stopped. Otherwise, it will be advantage for Ukraine. Ukraine will continue their total mobilization, bringing new troops to frontline. Ukraine will use this period to train new military personnel and to give a rest to the 佩斯科夫他还反复的强调他说俄罗斯支持为期30天的停火，但停火计划必须充分考虑这场冲突的细微差别。美国特朗普政府提出停火的计划之后，立刻就得到了俄罗斯总统普京的支持，但他也表示，如果大量和停火相关的细节问题都得不到妥善安排，就很难详细的讨论具体停火计划。简单点说，也就是俄罗斯首先是要求这个停火期间美西方停止向乌克兰运输。作为俄罗斯口炮界的一哥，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他对欧洲领导人在基辅这个宣言，也就是从5月12号开始30天的停火要求。这个梅德韦杰夫说马克龙、梅尔茨、斯塔默和图斯克本该在基辅讨论和平，结果他们却对俄罗斯发出威胁，要么是为了给班德拉匪帮争取喘息的停火，要么就是新的制裁。梅德韦杰夫写道，并提议把这些和平计划塞进你们泛性别的屁股里。从这个梅德韦杰夫的表态看，那是不想停火看热闹不嫌事大，希望把普京继续放在火上。华尔街日报报道说，特朗普因无法促成俄罗斯结束与乌克兰的战争而感到沮丧。特朗普私下承认，与俄罗斯谈判很困难，因为他们想要全部，指的是乌克兰，也就是他认为普京想要吞并整个乌克兰。在他的佛罗里达俱乐部举行的非公开会议上，特朗普承认乌克兰战争让他彻夜难眠，夜不能寐，辗转反侧。我在想，泽连斯基和欧洲现在强烈要求先停火后谈判，但是俄罗斯是坚持谈判，谈出结果再停火，或者叫边打边谈。目前特朗普显然是支持乌克兰和欧洲，就先是无条件停火，停火之后再谈。美国总统特别代表负责乌克兰事务的凯洛格他重申美国的立场，如果普京在周一没有同意为期30天的停火，美国将加大对俄罗斯的压力。这个周一俄罗斯会不会停火呢？普京即便停火也会加很多前置条件。这个凯洛格曾经对媒体说他要在乌克兰和俄罗斯建立缓冲区，也就是以实际控制区划15公里。但是泽连斯基也就是昨天正式评论凯洛格提出的这种缓冲区概念，认为这个毫无意义。泽连斯基说乌克兰官方从未提出过这样的建议。对于所谓两边各15公里的非军事区设想，泽连斯基质疑为什么是15公里？我们从哪条线来计算？是边界线、接触线？即便按照15公里来算，那我们会怎么处理赫尔松？这意味着赫尔松将没有我们的部队。如果赫尔松没有我们的军队，我们等于就失去了赫尔松。他还指出，一旦撤军，违约行为不可避免的。如果接受缓冲区的提议，撤离赫尔松、哈尔科夫和苏梅寨的城市，每个城市都撤出15公里，看起来好像是实现了和平，但实
实际上战争会继续，因为敌方的炮火仍会从空中袭来。因此，目前谈这个为时尚早，这个想法现在毫无意义啊！这就是欧洲这个4巨头英法德波领导人齐聚基辅，跟泽连斯基一起共商抗俄大计。刚才说了，为什么欧洲和乌克兰现在急着停火？一方面是欧洲需要时间来准备，第二个就是乌克兰现在等于把球又踢到普京这儿，因为泽连斯基宣布要无条件停火30天，这个正好正中特朗普的下怀，特朗普就需要你无条件停火。那现在如果停不了火，特朗普你不能怪乌克兰，不能怪泽连斯基，你只能怪普京。所以特朗普现在感觉到无力感，感觉到心累心焦，拿普京没办法，普京也不可能轻易就范。俄罗斯举行的胜利日阅兵也结束了，有很多人通过媒体通过自媒体或者通过其他的方式都看了这个阅兵式，发现这俄罗斯的阅兵式可以说是叫土罐里养乌龟，越养越缩，一年不如一年。王小二过年，一年不如一年，但是他依然办得这么津津有味。关于俄罗斯国内什么个情况，关于俄罗斯的阅兵式搞得怎么样，我昨天晚上刷到一个在俄罗斯的一个博主，他名字我忘了，他讲述的目前俄罗斯的这个现状，大家看视频。俄罗斯这个国家这次为了整个的这个大阅兵啊，就费尽了心机了啊！我能看到俄罗斯没啥钱。兄弟们，如果俄罗斯很有钱的话，他基建会搞得很好。如果俄罗斯很有钱的话，兄弟们，他用的那些坦克、装甲车就不会是那不断刷油漆的那些了。我今天早上7点多给大伙开播的时候，那坦克就从我身边开过，离我就2米距离啊，几十吨的东西。但是我一看的话，哎呀，老家伙，后面那些运兵车什么的，你一去手机一照的话，全部都刷油漆，全部刷油漆。今年阅兵刷一次，明年阅兵再刷一次，都老旧的要命。而且你说红场附近那些车，兄弟们，我给你们看看，来，我给你们看看红场附近车。这是你看看这个拍摄的时间是什么？这是中午的12点43，现在是2点11分，1个多小时我拍摄的照片。老铁们，你看看。这是俄罗斯莫斯科红场这边的车，车后面居然装了个空调，你这不笑掉大牙了吗？兄弟们，在中国怎么可能？这车至少我认为是苏联时期的产物，但它现在老铁们依然还是在用，没错。我去，你能想象吗？车后面拉了个外挂的个空调箱，外挂的，包括这个车的一个造型，你们看看，老铁们，古朴不古朴，典雅不典雅？啊，古朴不古朴，典雅不典雅？而且我刚才在拍段子的时候，老铁们也是会发现他的那些很多的那些车啊之类的，那就你就不用说了啊，你就不用说了。而且告诉大伙，就是说整个俄罗斯现在，他们所有之前买的那些车保养都是一个极大的问题。中国的车企在这里占了90%的市场份额，我说的是新车，在之前全是欧洲车的天下啊，欧洲车的天下，兄弟们。但是因为在前2年制裁的时候，2022年制裁的时候，整个所有的西方的欧洲那些企业，包括美国的全撤出来，包括苹果是不给这儿提供服务的。你在俄罗斯现在，我跟大伙讲，逼着他们啊，不能用苹果手机，因为所有的银行 APP 你都不能下载啊。苹果把那些 APP 下架了嘛，所以说你的手机你要用苹果手机的话，那么好，你政府服务你根本就用不了，你银行金融服务也用不了。所以俄罗斯人老铁们就是有苹果手机，哎，他们也基本上不用，或者是怎么的，就是回头就换成了什么小米和咱们的华为、OPPO 这些手机了啊。包括商场里面你一看到那西方那些品牌 LV 啊、GUCCI 啊，老铁们全部都没了。奢侈品牌全部都撤走了，包括啊这个麦当劳、肯德基也全部都撤走，就西方的企业全部撤走了，老铁们，到现在还没有回来。你开的正好是奔驰车的话，如果现在坏了，我告诉你 4S 店是没有任何服务的。奔驰的 4S 店你现在知道给谁用的吗？奔驰的 4S 店现在老铁们是给红旗用的，给红旗用的。现在红旗轿车在俄罗斯卖的还可以，你在大街上能够见到，而且是高端车型。而他们那些奔驰啊、宝马的 4S 店，哎，基本上老铁们就把牌子一换啊，给中国的车企了。除了比亚迪之外，其他中国的长城啊、长安啊、星途啊，这个包括那个蓝图梦想家呀啊等等等等，全部都有。除了比亚迪的这个 4S 店我没见过，其他全部都见过啊。因为中国的车的话，你来了以后有什么坏了的你可以去修，但是那些不行。你第一个配件那得各种渠道，兄弟们进来好了，那得1个多月。就是你换一个零件，你一个刹车片坏了，兄弟，一个是价格很高，再一个时间很长。所以你看到就是说去了俄罗斯的很多的停车场里面，我去都蒙着一层土，都感觉旧旧的。
旧的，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洗还是咋的，反正就是你看那车，反正因为一台车你2-3年不怎么维修和保养的话，那你基本上这个车就开始就像人一样就开始往后走了。俄罗斯信号差的老铁们1P1。俄罗斯信号没有5G 信号，4G 都是差的一批，包括俄罗斯人本身自己用的信号。说俄罗斯很好信号的，纯粹都是骗你们的。而且俄罗斯老铁们物价很高，我可以明确告诉大伙吧，俄罗斯的物价高，我觉得倒还好。最重要是什么？它物价高，但是相应的服务它不到位。相应的服务，老铁们，它不到位，你明白不？服务不到位什么意思？打个比方啊，你在上海吃一顿饭可能要500块钱一个人啊，那在莫斯科呢也可能是500块钱。那你在上海的话，哇去，窗户外面得是那些很漂亮的景色啊，旁边还有现场演奏的啊，你吃的那些食物也是色香味俱全。而在莫斯科的话，好了，你花500块钱一个人，你不用说吃的那些东西，就是我感觉是非常一般。从这位身在俄罗斯的这个博主的说法，这俄罗斯经济我觉得就是在崩溃的前夜，普京是穷兵黩武。根据这个荷兰军事情报局局长、海军中将彼得·雷辛克表示，他说俄不断增强军事实力，表明其正在为未来的战争做准备，而且不仅仅是在乌克兰。2024年俄国防预算飙升至1490亿美元，比去年增长 38%， 是2015年的2倍。俄的火炮数量远远超过在乌克兰的需求。李斯克说，他警告说，莫斯科不仅在补充库存，还在火力转移到更靠近北约边境的地方，包括波罗的海国家和芬兰。李斯克认为如果俄的武器生产能够维持下去，并且克里姆林宫仍然有战斗意志，那么俄可以在1年内为下一场战争做好准备。他补充到，荷兰与北约其他国家一样，正处于加强战备阶段。可以说，随着国际油价的下跌俄罗斯这个高昂的军费开支实际上是难以为继，随时有暴雷的风险，我们拭目以待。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谢谢大家。